我会帮你看，你慢慢转，全场。哎，我应该帮你录音呢，你讲话要不要？不要啦，不要讲了啦，累得要命。来，慢慢高一个。做个可爱姿势，快点。哦，海拔很高，很冷，还做姿势，快点，冻都要冻伤了。来个可爱姿势。我就绕回来。走吧，不上去了，上面还在修呢。在那里面去晃悠一下呗。啊，过不去。那个桥在修啊。过不去。你从下面那个桥要走下面那条路，你走上面那条路怎么过得去啊？过不去，那个桥在修。下去吧。啊，是下去了，要下去。我再撒一张上面的石头。我要爬到底。什么？我刚从你那角度帮我照一张这个。照不了。